对阵 XR 的第二局上半场，阿福这边换上橙子，然后女巫被搬掉，地图是军工厂，这边橙子啊，不，阿福是搬掉了机械师和前锋啊。这手搬位基本上搬出来就可以看得出来，应该是要打一个雕刻家了。嗯，这张地图雕刻家对面选一个冒险家的话，哪怕只要先知不秒倒，我觉得都能接受，就是都能够保平的。因为对于 ZQ 来讲，第二局如果能保平，第三局对吧，一个10-0，你还能翻了不成啊？就是这样的一种感觉嘛。那看阿福这边了，带的是淬火传送，还是一个淬火传送？天赋的话跟橙子差不多的，带风窗，然后拘禁狂的一个天赋，哎，还不错。这里如果能找到先知的话，这把阿福还是有的打的。因为找冒险家已经给大家讲过很多次了，就是找冒险家呢是一种缘分啊。这边如果能找到先知就非常不错了。哎，好的，有没有机会？先知顶鸟一刀打，就当开存在感了。第二个雕像怎么放呢？这边有一个六连雕像，第一波夹没有能夹中，这边的话再补一手，应该是要封窗口。好，那么不往窗口走，封板子，补一手，再补过来一刀抽。哎呦，铁伤是真的硬啊，这小铁好硬，他这个操作就不给任何机会了，而且在博弈上面也是更胜一筹啊，以至于这边阿福其实在挺好的一个开局情况下，这边没有能打出伤害。好，这边追上去，来再补一刀打，好，还差一个雕像的伤害。往前走的话，看一下象形分场敢不敢夹吧。象形分场这个位置，如果交象形分场呢，因为你一边交象形分场一边，哎呦漂亮，刚想说还怎么交象形分场怎么来夹，这边就抓到人了。挂地下室吗？挂地下室那可以选择不救啊。这波挂地下室不好，这波挂地下室不好，这波挂地下室为什么不好？这波挂地下室首先守墓人他是可以遁地来救的，这是第一点啊。如果要救的话，守墓人可以遁地。第二点就是穷者大概率会选择卖掉。哎，这边选择传送那也行啊，传送过来也不错，通缉到了冒险家，然后这边传送过来夹一下守墓人，这个传送不用白不用。好，逼你佣兵过来救，对，骗你佣兵过来救。一个象形分场在这个位置卡着卡着，先把先知卡过半，那佣兵既然过来了，就是想把人救下来，卡半过来救下来的。哎，这波传送有点意思啊，近点的电机传一手，然后过来稍微干扰一下，骗你过来救，然后你过来以后我再退回来防守。哎，那这样的话还可以啊，这波地下室就有点东西了，这波地下室就非常非常的考验这个求生者的一个判断了，他到底是真抓还是假抓。佣兵这边被骗过来了以后，这边还被打残，如果能打一个双倒，这把阿福有的赢啊。如果能打一个双倒，因为现在已经是二阶了嘛，这边等雕像，先等落地一刀打。哎呦，这里落地刀是没打中吗？哦，打中了，打中了。这边是落地蓄力刀，应该是佣兵这边在里面不出来，不吃双倒。这里的一个穷者的一个选择也是非常正确啊。他们这边是选择让先知直接冲，你管不管我先知？你管我先知就得跟。这样的话呢，你就不能够交雕像在地下室，把这佣兵完成一个击倒了。如此一来的话，我觉得这一波救完阿福是一个很大概率能够去争三，甚至有机会争四的一个局，看他下一个象形分场能不能够秒掉一个人了。因为电机说实话剩的不多了，而且还有一点就是什么呢？还有一点就是这把是有一个冒险家的，冒险家是不怕你那个守电机的，所以说他现在要做的是尽量快速的去把一个人击倒，然后守着这个人。守墓人这边交铲，阿福这边是选择来守这里的人皇机。佣兵的话，象形分场能不能秒掉？一个护臂，但是有机会雕像补补，好的漂亮。这里佣兵倒地，外面冒险家的电机还没有能开掉，追过去管你冒险家找到了。那守墓人这个时候应该是先去把他的遗产机给开了，然后再看情况要去把佣兵摸起来。阿福这把的一个机会赢面越来越大了，赢面越来越大了。因为现在的话，如果抓到冒险家，只要冒险家手上面没有，因为冒险家刚才如果有输液的话，我感觉他应该是已经交掉了。刚才冒险家那台遗产机已经是过半的，如果有输液应该会直接交。如果不交，那证明冒险家手上没有输液。这边如果能把冒险家击倒是最好的。他这边阿福是选择退回来防守，我觉得直接追冒险家会好一点啊。这时候万一这时候你不去追冒险家，冒险家待会儿就摸本输液，这台电机就直接点亮了。他选择回去挂佣兵，这个选择不好。这个选择问题有点大。好，再回来，那还是有机会，还是有机会。那边向前锋场干扰一手嘛，然后这边更多的是要来抓冒险家，因为这把冒险家才是一个核心关键。
外面的话，首先冒险家当时那个位置啊，首先电机修的比较多了，其次呢就是外面你重新修一台，我只要能抓到冒险家挂上人以后，我通过象形分场来守是可以把这个电机压住的，压住了以后这把只要，而且我本身带狙击狂，如果能把这台电机对吧控住，把冒险家挂飞，这把就是基本上稳三了啊。这里感觉冒险家应该是撑不住了，再一个两连雕像，好，这边是先把守墓人摸好，因为守墓人上有个薄命。冒险家这边也还行吧，没有带到遗产机附近，而倒的话呢也是阿福这边雕像有点急，再补一刀能击倒，打了一个震慑翻出去了，挂的话应该是挂中间水箱位置了，佣兵一个护臂，看电机怎么补啊，看电机怎么补。这个水箱的椅子穷者没那么好救，这个位置不太好救，还是安排佣兵去补冒险家的遗产机，然后让守墓来救，守墓手上还有薄命的，还能打。这边先看一手传送是好的，这个冒险家主要是一定要守，为什么？你不守他万一摸一本书，那台电机就直接秒了，所以我觉得他第一轮追冒险家的时候就应该是把这个冒险家摁死是最好的，这样的话呢刚才那个节奏可能会更好一点。当然我们上帝视角有些话就是上帝视角讲出来你看上去是对的，但是从第一视角的话你很难去，这边传了过半了，要传，对，一定要传，这台电机一定要守住。但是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守墓人是可以把这边的冒险家救下来，然后冒险家外面摸一本书呢，就看这本书能不能摸得到了。如果阿福这边能找到冒险家直接秒掉，好，这把阿福赢，秒不掉穷者有机会能保平啊。哎，阿福这边又有点犹豫，他想要去挂那个佣兵，其实没有必要，最好是赶紧来找，找不到冒险家，把这边的，因为这边雕像多嘛，现在六个雕像，直接把这个守墓人秒了也行，这守墓人现在是块白板，冒险家先地下室躲一躲，好，这边雕像往守墓人这边砸，还行还行，有机会有机会，还是很有机会的，这把阿福打得非常不错啊，特别是那一手灵性的地下室的一个选择，对吧？假装传送过来，假打一手，还有两连雕像，板子踩，冒险家这边好像是想要直接去补电机。直接补电机有什么问题呢？就是这里，哎呦，不过没有雕像了，没有雕像的话，象形分场开了意义不大，一刀先打，那这个人要挂了。阿福这边可能是要选择先挂人，我觉得穷者这边冒险家电机可以直接亮了，不亮的话要被刺杀的，直接亮还有机会，佣兵千万不要救人，佣兵直接贴门才有机会能保平。还想救人吗？还想救人，这佣兵可是交掉自摸的。电机应该是压好了的，一轮打一刀，这边两连雕像有啊，两连雕像有，这里雕像电机直接选择点亮，让人把这个人救下来，但是佣兵是交掉自摸的，五秒钟以后有传送，先追佣兵，打完佣兵以后反向传送管门，我觉得不救会更好一点，不救会更好一点吧，救了的话这边传送冒险家上挂飞，先丢一个象形分场，看这个象形分场没丢好，但传还是要传的，这不传的话有可能，不传的话这里是准备象形雕像是找到了一个，但是由于没有挽留，冒险家开完门以后他可以去摸佣兵，可以去摸佣兵，象形分场一看，刚才如果说象形分场能够找到这扇门的话，我觉得阿福应该会传送小门的，但是他刚才那个象形分场没交好，这边守墓人现在这个血线再交象形分场，能不能秒掉，一丢没丢中，哇，那这样的话佣兵要被摸起来，佣兵摸起来是可以扛一刀冲门的，还是可惜了一点，这样的话应该是偏向于一个平局了，不会三跑吧，这边有个地窖啊，我是不信妹克这还能跑一个地窖的，这血线的妹克跑一个地窖那真是，对吧？牵起来先挂上然后再传送吗？还不一定敢传，可能要先丢个象形坟场，走了，蛮可惜的，这一局在前中期是打得真的非常非常的好，但是在尾盘的时候还是错过了一些机会，有点可惜的。哎，这里冒险家这边没进门，但是冒险家这边是可以跳地窖的，无所谓的，因为他缩小形态是防那个崇高雕像的，所以说雕像砸不到他的话，满血掉冒险家可以，对吧？还可以多拿一分的在排位当中啊。这局穷者后期的一个运营还是打得比较好的，
他们的一个休机安排，一个救人安排。不过那波我觉得不救会不会更好一点，就是不救然后佣兵卡着，哎，不救佣兵卡着电机直接点亮，然后不救佣兵卡着冒险家这边贴门，这样的话可能会更稳一点，因为佣兵是脚脚自摸的，你来救很有可能就是被打掉以后起不来嘛，当然最终的结果反正救下来了嘛。